天使天君都听到。阿慧仪，你愿不愿意接受耶稣做你的救主？愿意。阿慧，你愿不愿意接受耶稣做你生命的主？愿意。你愿不愿意一生跟随耶稣做你生活的主，直到见主面的日子？我愿意。耶、yeah! ！好，阿慧，你既然愿意，那么我现在呢，要奉圣父、圣子、圣灵的名，为你施洗，可以归入耶稣基督的名下，跟耶稣同死、同埋、同复活，从今直到永远，成为神的儿女。哈利路亚！赞美神！我现在宣告，黄童慧卿姐妹已经是神的儿女了。哈利路亚！赞美耶稣！他为何对我这么好？我虽然不配，他还爱我如同珍宝，自己才到爱神。主，你为何对我这么的好？主就是对我们阿慧宇这么的好。好，那我们现在一起可以闭上眼睛，可以为他祝福祷告，在心里面可以为他祷告。阿慧仪，恭喜你今天在众人面前决意要受洗，归入耶稣基督的名下。你可以这么样蒙福，成为神的儿女，让神的慈爱跟恩惠一生可以追随着你。为你祷告的时候，我的耳朵就响起这首诗歌：我已经决定要跟随耶稣，我已经决定要跟随耶稣，永不回头，永不回头。我相信神已经听见你的心声。你告诉神说，你决定要跟随他到底，永远不回头。我觉得神会补足你在过去生命当中被蝗虫蚂蚱吃掉的日子。从今以后，若有人在基督里，就是新造的人，旧事已过，都变成新的了。你将会成为你家族当中祝福的管道，让别人可以因你得福，看见你生命翻转的一个喜乐。亲爱的主耶稣，我们恭敬地将阿慧的生命交托仰望在你的手中。你救他脱离了一切黑暗的权势，你既然爱他，就会爱他到底，拯救到底，让他从现在起每天感受到天父爸爸的慈爱跟恩惠。恩上加恩，力上加力，荣上加荣，奉耶稣基督的名祷告，阿们。我们现在要来请我们的彭妈妈，我们为彭妈妈来施洗。